妈妈，你把我养了这么大还打我，是不是可以？每次打我的时候都想这么打，我都铁都疼死了。你打我的时候我都会哭，你是不是很想让我哭？我哭了，你哭，我哭了你就开心了，是不是？是不是？不是，是因为我说了你都不听。但是你说了我，你不听的话，如果你说了我不听，你也要好好说呀，也不能打人呀。那我知道了，下次不打了，好不好？好的。那我说的时候你要听啊。那我跟你说，嗯，就是你把我养成这么大了，还打我，还骂我，还在我耳边叫，你有什么道理啊，妈妈？嗯，没道理，妈妈是错了。妈妈，是啥？嗯。你在车上说你今天不打我的，我没打你，你还骗我，你还骗我，你想怎么样？妈妈，你这话是不是很接受不了？嗯，但你要叫接受这些话，把他拍走。我拍走，然后我经常看视频，然后看着看着我就知道你说的话，我就会记在心里。好的，但是妈妈，你看妹妹刚才都吓到了，都不要你抱了，只要爸爸抱了。你看到这样子的情况下，我都不要你，妹妹妈又不要你抱，觉得两个人很不喜欢你，为什么呢？妹妹妈一个人看到你每天都打我，哪有每天？我妈有点生气了，我都还没原谅你。那你什么时候原谅我？要很久很久，到明天我才原谅你。明天。好吧。那我要不要走掉？叫爸爸来陪你好不好？不用，不用走掉。但是你要把它记录下来，你就。我记录下来了。嗯。还有一些话没跟你说呢。你全部说完，我都听着。看你这么像一个女仆女巫和女巫，嗯，你两个人都这么像，能不能安静一下，让我失望了一下？还你想让我怎么样？我想让你乖乖的睡觉。但是你不能，也不能这么凶的跟我说呀。我跟你说，好好的，嗯，陪我长大，长到六岁，你是不是长到六岁了？你还打我，打我，打到我几岁为止啊？你也要让我干什么？你也让我干什么？